啊，现在做那个单人床的一个单人智能床的一个测试。那目前床上面没有半个人。那我们现在先看一下，可以看到画面上那个必须区的生理数据是都没有的。OK， 我们回来这个单人床的部分。那这是一张单人的电动床，然后具备有生理侦测的功能，还有鼾声侦测的功能。那现在人先上床。OK， 现在人已经上床了。那我们看一下它的数据哈。OK， 它现在从68开始起跳。那基本上刚爬上去的时候，数值会比较偏低，然后它会，慢慢达到它平常的，现在已经到85了，94，这是它大概平常的心跳呼吸值。OK， 那现在106啊，慢慢回稳，98、92，好，那现在翻身。92、93、93、94，好，大家看到数值也是很稳定的。那再翻另外一侧，好，现在96，一样数值是比较稳定的状态。OK， 那现在可以恢复正躺。那测试鼾声的部分，那播放鼾声的音乐。我当时有叫那个 Leo 啊，上面要放一片那个纸板啊，这样子才，结果他说好啊。那你看他到底有没有放？你家现在还没有装箱的，要赶快放，他应该没有放，因为我们打开。对，那这样子很低。我们今天打开很快的。那侦测到鼾声之后，还会进行第一段的抬升。那如果还在持续打鼾的时候，还要进行第二段的再次的抬升，直到没有打鼾的时候关掉。OK， 那现在关掉，所以说它就把床放下来放平。